子中心好不好，妈妈为我非常满意，环境很悠悠心，护理人员非常棒，那就来介绍一下吧。都没有机会拍，结果要回去的时候才拍。还没有个孕妇，我觉得他们真的超棒，我很喜欢他们的护理师，他们护理师真的是100个赞。今天是我在月中最后一天，我们今天退房，然后他退房时间是10点，所以我现在就是说行李全部都准备好了，等点交。那刚才护理师拿了一个超可爱的书小本本，他们帮蛋糕宝做了一本记录，超可爱的。越看越感动，每一页都有阿姨们的爱。这一页是每天的体重记录，好珍贵啊！他们居然知道蛋糕宝叫蛋糕宝，好可爱，没错，超可爱。我们刚来的时候的小脚脚，小脚脚，没错。然后宝贝、哦、有印小脚脚，对，宝贝今天已经洗过蓬蓬了，今天的体重是3700哦，3700，对、哦，回家就不用再洗，先不用洗了。哇，好棒哦，你今天不用洗澡嘞，没错，开心，今天回去可以好好洗，没错，棒棒。这段时间其实我觉得我学很多，来这边的时候是刚生完嘛，那时候什么都不会，现在已经晋升到看到蛋糕宝不会害怕，因为我白天都母婴同事，你有问题的话你就是你都可以直接打电话到宝宝室，然后他们就会过来这边教你，是一对一教学哦。所以我昨天晚上还学了品味，每天有早餐、点心、中餐、晚餐，会直接送到房间，很方便。以下就是入住期间吃的餐食。只有一个月，我大概瘦了5公斤，送了2件宝宝的衣服，每个礼拜都有卫教课，课程都不一样，如果听不懂护理师还会来单独教学，会送一个宝宝英语课。他好淡定哦，哎，他睡着了，他睡着了，洗洗睡了，他喜欢哎、欸。对啊，一次一点一次就够了。对，那除非他可能喝奶的时候舌苔。洗脸练教学。母婴同事的时候，护理师会固定来巡房。超有耐心的哄睡，我就是在这位护理师身上学到怎么哄睡的。耐心100分。打扫阿姨每天都会进来打扫房间。因为我有买妈妈喂的杯巾，他们还进来教我怎么使用杯巾，很细心。烧的话，宝宝只要有发烧，一定要去医院。OK， 嗯嗯，好。啊，如果说排除，那接下来介绍环境跟他们的设备。进来就有提供一组妈妈喂的挤奶器，可以先试试看挤奶器适不适合自己，不用先买。厕所干湿分离非常干净，消毒烘干锅这个几乎每天都用得到。我最喜欢的就是洗手台在房间，因为新生儿一起屁屁很平凡，这样方便。冰箱有冷冻跟冷藏功能。大萤幕电视，你可以登录自己的账号。这个遥控器很好用，单手可以语音辨识就很方便。大落地窗，房间采光很好。沙发区我很常在这边喂奶。床头的插座跟灯的开关。
电话可联络客服或宝宝室。另外一边的床头插座，洗手台上方的插座，每天会有两套衣服可以换。消毒过的隔离衣给外面进来的人穿，一个保险箱。厕所有冷暖气跟干燥功能，我洗澡前会先打开暖气，让身体保持温暖。洗屁屁的马桶，干净的淋浴间，出水很稳定。这是一个很贴心的设备，如果遇到意外就拉这个会有警报。扶手很重要，刚生产完很容易不稳。每天更换两块小毛巾跟两块大浴巾，每天提供两套哺乳衣，都会用袋子装好。哺乳衣的下半身，纯棉的产后穿起来很舒服，它是分开的。哺乳枕对新手妈妈来说是很棒的工具，有提供奶奶罐，需要的时候评为喝不完护士会动起来出去再拿。两个枕头也很好用，可以摆手跨咖。冷气很凉，新生儿非常怕热，所以非常重要。逃生路线也很清楚。房间的插座很多，这是看出去的景色。洗手台的下面抽屉有提供吹风机。房间有一个垃圾桶，厕所也有一个垃圾桶。每周的课表，耶，我们要出月中课，下一个接宝宝。走廊经过了泡澡区，前面就是宝宝室了。宝宝室非常的通透整洁，你看这宝宝室超可爱。谢谢这几天的照顾，辛苦阿姨们了。准备出月中前的手续。哇，你看这个是我最喜欢的，就是哦，这是我最喜欢的。会，我每次就会跑出来坐这个椅子，这椅子很舒服，我很喜欢。会，裸体出来的宝宝，来了，有料的来了，嗨！哇，你怎么包的好像鸭子，好好笑，很可爱。我们现在要进行出月中的仪式。好，OK，OK。好，看一下，看我在上上铺铺，已经换过一次了。OK，OK， 哇，恭喜你，很干净的出去。我睡觉都要弄，服务人员跟着到车子做最后的检查。谢谢你，要留着， okay, 谢谢你，谢谢。那什么问题都可以打，就在。我知道我们有 line， 或是比较急的话，你打电话回来，我帮你转运有事。OK， 这样好，真的很急的话，这样。谢谢你，拜拜，谢谢。耶、yeah, ，回家了。那来做一个总结啦。嗨，我觉得我非常满意住在月中的感觉，因为它环境很舒服，然后建筑物很新，但是。一开始我没有想过说我去到那边，最后其实我最感谢就是护理师。我只要看护理师进来，我都会问他们，就是我遇到问题，然后他们都会非常贴心，而且都不会担心说耽误太多时间。我妈也有给我赖，所以直到现在只要我有问题我就立刻赖他们。而且如果你真的很紧急的时候，你用打电话也不一定用赖，所以我觉得非常安心啊。好像就是第一次生小孩，对爸妈就不用担心，你就会觉得很安心。那这一集就这样子啦，那你就下次见啦。拜拜。哦，对了，这么棒多少钱？住了25天只花了19万，在台北简直是佛心来着。
建议直接走一趟看看环境啦。